钓龙虾它是有技巧的，你得有这个抄网，要不然的话，这个龙虾你一提它就都走了哈。小螃蟹、大龙虾，准备开始吃饭啊！给你看今天中午伙食硬不硬啊？先倒上一个西红柿，补充上维生素。蒜苔子，孩他娘给落的油饼子。俺媳妇说以前钓鱼光钓不着，说你说落油饼能钓着了，这会儿早晨起来起个大早给我落一两大油饼，你看啊，太香了。我想给我拿咸菜。这场跟汤汉汤多哈，喝了不少水。还有黑肉，前两天做那个熏鸡腿，这个来以后不都是能量吗？汤汉多了就特别能吃盐，但是前提是把水喝足哈。自己一个人在地方干了自己想干的事，真好。突然感觉又照着以前刚开始拍视频的时候，自己一个人完全的就是自己啊。一会儿钓龙虾用，再来一个，这个肉你就吃行了，这个不让咱长肉哈，这个让咱长肉，这个你就给它吃饱就行，只要你能吃了了。这后头酸菜真好吃。有点饿了，我得把这张油饼倒上。麻辣海带子，香辣蒜苔子。哎呀妈，孩他娘落这个油饼太狠了，都没硬。我吃饭声音这个吧唧堆声音太大了，我也知道了。另外一个有麦克风收音哈，它特别的大，但是我改不了你各位亲爱的朋友们。俺老妹落这个油饼哈，打乒乓球都行。吃完了怎么感觉还跟没得吃饱似的？咱们平时出去玩，自己说产生的这些用完的东西、垃圾什么的，一定要拾掇干净哈，千万别你上哪里给人家留下垃圾，多不好，是不是？咱来的时候干净的，咱们回去的时候也得要干净的，是吧？好了，这个时间不再磨叽了，抓紧时间去提小龙虾去，我是好激动了。没看视频也太激动了，走，这会儿开始钓龙虾，看看第一根、第二根有没有，夸夸的就是上。这个提的时候得慢一点提哈。来吧，都吃的酣畅淋漓了。来，2、3、4，下一个就厉害喽！哎，好了。哎呀，行啊，我说，行啊，咔咔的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这一下子干6个，它比那个小地龙虾都上的多。这个龙虾，你说它要吃几肠子？我要是再吃龙虾，那不就间接的等于我吃一肠子吗？还得带上这个位置哟，这个位置多哟。好了。
是太阳，燃烧着青春的狂热。我又等了20分钟，咱再看看这里边有没有龙虾了哈。现在我非常的兴奋，这个钓龙虾要比用提龙虾还厉害哈。这一场没有，没有换个地方。那一个没有，这一个应该有啊。这个有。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另外一个有哈，一个呀。这就说明这个龙虾钓的时候不能惊动它，还一惊动可能就不多了。咔咔的就是蹄。这个小龙虾吸引水来不多，它都在浅水里。这一个里边又带了一个呀，太少了哈。今天这个地龙让我失望了。这一次可以好几个哟，来吧。行吧。这个龙虾还是比较干净的，你看，大不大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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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在这个荒郊野地里，你就给它来吧。这人家就一直在提啊，一直提一直有啊。这一个地笼坏了哈，里边带一个。啦啦啦啦啦，使劲拉呀拉，来了来了，它来了，里边有啊。这个怎么带的这么少，就带一个？喂，有，不小。这里还有一个，没有，这个没有。这一个我换个地方。我跟你说哈，你看到了吗？那边是山。然后刚才这个地方呢，我说是小溪吧？你看这地方有个桥了吗？那里，对那个桥里边流下来的山泉水养的这个自然生长的小龙虾。所以说这个小龙虾吧，非常的干净啊，多少可能沾点紫米味儿。这个没有紫米，它没有小龙虾啊。大胆的吃，放心的就做了行了。今天到目前为止，我估计40个啊。我打算到6点半切出来看看什么样，然后吧，我再把地笼放在这里，明天早晨我再来开，再提出来。2天的小龙虾应该做一顿是没有问题的，这是咱纯的自己手工来的，那太香了，那就是哈。现在已经下午6点半了，我上午10点就来了。我打算最后再起一下网，看还收到好龙虾，我就回家了。先从这一个开始，有，还不老少嘞，你看看，嘿，1、2、3、4、5个，继续再放进去，再去看看下一个。有的，有。这个龙虾的个头不算小，你看，1、2、3个，来吧，这里边可以哈有。只有一个，这一个里边一个没有啊，又来一个，这个有不老少，看大不大？来吧，你看这个小虾有多干净啊，透明的都是。这一个也是有啊，还不老少嘞。小鱼又给它放了哈，小鱼不要。各位亲爱的朋友，现在马上就要天黑了，我是有点害怕呢。最后一个收完了就回家了。哎呀，你看我是脸上这疙瘩看了吗？鸡皮疙瘩。哎呀妈，吓我一跳。哎呀妈，要命！最后一个，这个地方有个窟窿。哎呀妈呀，这窟窿这个大，你说这虾哥那还不跑吗？叫谁也跑，叫我也跑。走了，停来停去的再来他一下。
请来请去的来这家里就有，大不了，大不了。那么这个时间肯定有的朋友会问，你一天到底是待了多少？10点就来了，现在都晚上，马上这又要7点了，你还没走？下边就是见证时刻的天气，给你们看一下啊。要不王某夫给你们交代，你天天说我空军，天天说我空军，不是我空军，是我不愿意展示啊，知道吧？它全部倒这里边，然后我再去打一勺水，把龙虾放里边养着哈。来，看多少了吗？看了吗？这个喝着山泉水长大的这个小龙虾，养成1万升，明天早晨早早的，我再来把我放着先哈，早早的我再来提去，明天就可以在家里做小龙虾了。现在天有点黑了哈，有点害怕，咱加走了，加走了哈。哎，啊，没人是吧？现在咱准备往家赶哈，但是最适应的是这边有一片松树林。那小牛碎出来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，收获满满。明早一早我再来把小龙虾切去，加走了。野蝴蝶嘞，荒山野岭，再见。